ChatGPT 10萬個點解自然科學 YouTube.com/TiTipTime。大家想我下期解釋啲咩嘢？歡迎留言，鍾意嘅就讚好分享，唔鍾意嘅就留言俾意見。為什麼會火山爆發？火山爆發的原因有多種。首先，地球內部的高溫使岩層融化形成岩漿，岩漿密度低於周圍固態岩石，會向上浮動。當岩漿在地殼下積聚，壓力增大到一定程度，可能通過地殼弱點噴發，形成火山爆發。地殼板塊運動也是火山爆發的原因之一。地球地殼由多個板塊組成，板塊運動會在邊緣發生碰撞、分離或滑動。碰撞時，一板塊可能被推到另一板塊下，融化形成岩漿。壓力大時引發火山爆發。火山結構的不穩定也可能導致火山爆發。若火山口或通道被堵塞，岩漿無法順利上升，壓力增大可能衝破堵塞部分，導致爆發。地震或侵蝕使岩層不穩定，也可能引發爆發。岩漿中的氣體如水蒸氣、二氧化碳等，壓力增大時可能衝開岩漿房頂部或通道，引發火山爆發。即使岩漿壓力不大，氣體壓力也可能足夠引起火山活動。外部因素如地震和氣候變化也可能觸發火山爆發。地震改變地殼結構，使岩漿更易上升。氣候變化如冰川融化減少地殼壓力，改變岩漿運動狀態。總之，火山爆發是一個複雜的自然現象，涉及多種因素。了解其原因對預測火山活動和減輕災害影響非常重要。